美国大选进入倒数2周，总统川普呢是在美东时间20号晚间在宾州来拉票。由于宾州是有20张选举人票，是兵家必争之地，两党都不敢轻忽。原本要跟川普一同出席造势的第一夫人梅兰妮亚也临时取消了行程。发言人就表示了，梅兰妮亚确诊新冠肺炎痊愈之后，身体是好了很多，不过还是咳嗽不止，决定要取消相关行程。